就是你杀了我儿白浩。没错，是我杀的。我要你给我儿陪葬，去死吧。哼，挑梁小丑。数日，一则消息传遍整个江州，江州五盟被神秘势力一夜之间清除，数千人口无一幸免。你们是什么人？为何跟踪我？下去问阎王吧。公子，让我先揍他们一顿。你们几个小卡拉米竟然敢打公子主意，简直不知死活！快爬起来，本大爷要跟你们大战300回合。没意思，疯了你们修为，揍得一点都没成就感。那要不要帮他们解开，让他们揍你一顿？公子，我开玩笑呢，你别当真。赶紧把他们解决掉。收到，让你们见识一下本大爷的罗汉推磨。大哥，下面的人查到，今天那几位杀手全都出自沙宗。沙宗是什么势力？沙宗是九州国的一个杀手组织，传承数千年之久，势力分布在九州国各地，专门接雇佣杀人的任务。他们在江州还有一个分部。他们这个分部就交给你去解决吧。是。封锁大昌，找出覆灭江州五盟的凶手沙无赦。随即，五盟派出3000精锐封锁了整个大昌，各家势力无不心惊胆战，生怕惹上这尊庞然大物。店主，五盟派了3000人封锁了大昌，欲要为五盟江州分部报仇。那就让他们有来无回，你们谁去解决他们？店主，让我们去吧。你怎么回来了？幻影王那边的情况如何了？幻影王和鬼影王两人独自前去查探触发的消息了，因此让我们回来听候店主调遣。既然如此，那就交给你们吧。店主，你觉得夫人会在处罚吗？我有预感，梦瑶应该就在处罚之中，我们很快就能见面了。你们是谁？送你们去地狱的人。呵呵，就凭你们这区区30人，就想和我五盟3000弟子对抗，你们怕不是在做梦？3000蝼蚁而已，在绝对实力面前一样不堪一击。狂妄，不管你们是谁，既然敢和五盟为敌，那就得死，杀了他们。杀，一个不留。你们都是战将级强者，此刻他的内心一片骇然，这究竟是什么势力，居然一下子出动30位战将级强者？要知道，就算是整个五盟一下子召集30位战将级强者都没那么容易。此刻他才意识到惹到了什么级别的存在。你可以上路了，记得下辈子不要和修罗殿为敌。你们是修罗殿？很快，五盟3000精锐全军覆没的消息在大昌市传开来，接着便听到一则通告：五盟之人入大昌者，杀无赦。父亲，刚刚查到灭谢家的乃是修罗之主。修罗之主，好大的胆子！这里是九州国，不是他修罗殿的地盘，杀了我千千外孙女，就算他是修罗之主也得死。父亲，修罗殿强者如云，想要对修罗之主出手恐怕不那么容易，更何况江州军团和巡天司的人好像都和对方关系不一般。那就把他引到西州来，到了西州便是我们的地盘，是龙也得给我盘着，是虎也得给我握着。父亲，不如我们从他的亲人下手，将他亲人抓过来，不怕他不来西州。这个主意不错，你马上去办。